大家晚安，我们一起来关心凤凰台风的最新动态哈。这个凤凰台风，它现在它的中心呢已经过了菲律宾的吕宋岛，它过的时候呢，事实上稍微冲了一点点，所以它其实呢预计呢是往这个台湾西半部登陆的空间明显增加很多。现在来说的话是一个关键期，它的速度呢有一点慢，因为它呢要在明显的一个大转弯当中哈。为什么会大转弯？最主要是说这个地方有一个高压，这个地方是一个相对的比较低的点。事实上，在过去呢这一两天内发生很大的变化。本来呢，大家记得我特别说过，今天其实傍晚这个时间点，应该这道锋面会南下的，天气转凉了。但是呢，这个台风生成了，那生成了之后呢，也联动带动它这个锋面，因为它本来就比较弱，也没有下来，所以它相对的就一直停在这个地方。那本来呢，最早的预估是说，它如果下来的时候，台湾东半部这边就有一个相对的比较低的安刑场，它就可能在台湾的东部转过去。现在呢，结果它来得慢，那另外呢，这边的高压呢又卡在这个地方，所以这个地方呢就好像一个墙在这个地方，逼着这个台风就明显的只好往这个北转哦。那现在来说的话，这个时间点往北转就是直接侵袭到台湾。那现在来说的话，有两种的这个可能的路径，一个是在台湾东半边上去，一个是台湾西半边上去，这两边呢分割成这个中央山脉，那如果在东边跟西边就会差别很大哦。现在来看的话，这个趋势是越来越往西修，等于是说在台湾西半部登陆的时间点，机会是增高很多，所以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哦。因为我们过去来说的话，从东边来的台风大家很熟悉，从西边西半部上来的台风就很不一样。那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的戒慎前程，留意哦，特别是南部哦气爆的灾区的朋友，排水能力这个丧失了，遇到这样的这个台风雨势呢，一定会相当的大，一定要特别留意。那几个时间点呢，也给大家再做一个分析哦。第一个呢是台风的暴风圈什么时候碰触到我们的南部的陆地？以目前的这个气象局的资料来看的话，这个就是这个圈，这个时间点，这个呢就是礼拜六的中午。那礼拜六中午呢，就慢慢开始北上。那礼拜六的晚上开始呢，它的中心可能就有开始登陆到台湾的陆地。那这个台风呢，预计呢要到礼拜天的中午的前后的时间呢，它的中心就可能会脱陆。然后另外一个呢是说，它的这个整个暴风圈要远离，可能是礼拜天的晚上。所以礼拜六的下半天到礼拜天整天的时间，是台风影响最严重的24小时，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。现在礼拜天的各种活动，不管呢你是从南到北，各位来看都被暴风圈这个扫住。那当然了，你会说这个是一个轻度台风啊，小台风无所谓，千万不要这样想哦，因为一个台风有水汽遇到台湾的地形的阻挡，当然会减弱，但是呢，对台湾各地方都会有降雨，都会有比较大的风势，这个呢就充满了不确定性。请大家一定要提高警觉哈，绝对不可以掉以轻心。特别是从上一个台风到现在已经过了2个月了哈，这是很少见2个月，一定要特别留意。那今天来说的话，是台南部的雨是这个台风外来的云是这个水汽的雨。那未来的情况呢？当这个台风直接扑向台湾，各位注意哦，它东边走、西边走都是会对台湾有些影响。那东边走、西边走，对台湾风雨的雨势就不一样。那现在这个的预测呢，是预期东边走的几率是比较大的话，当然就是说雨势在礼拜六的，在整个东半部就会有比较大的雨势。那礼拜天呢，是全台湾都会有雨势。礼拜一呢，可能有一些西南风会被带上来，西半部有些雨势。不过呢，现在预测如果说是靠西边走，东半部还是会有雨势，但是在这个西半部来说的话，它的雨势呢会比预期还要多很多。特别是礼拜天这一天，如果中心是这样走的话，台风逆时针环流就一直上来，所以我们西半部的雨势如果走西边走，一定要特别的留意了哈。特别是很多农作物、很多脆弱的地方，一定绝对要特别的注意，不可以掉以轻心哦。因为现在已经发布，待会就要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了。发布陆上警报的话，很多地方一定要特别的注意，该有的活动一定要暂停哈。那风呢一定会增大的。这个台风虽然说它的暴风半径不是很强很大哈，但是7级风的确会影响到台湾。
如果呢，它的中心点是从西半部登陆的话，当然啦，西半部的这个风雨就会比较大。现在来看的话，这个机会可以说越高，越来越多。那另外呢，这个台风的温度来说的话，不是重点。不过今天呢，新竹也出现超过38度的高温哦，也是一样，台风外围引发的这个焚风。那未来这几天呢，其实在礼拜六、礼拜天呢，事实上这个就是全台有雨。礼拜一呢，就转为这个多云到这个偶阵雨的现象，会慢慢云量会慢慢开始减少。那礼拜二、礼拜三回到就典型又是夏季的天气，所以这个未来这几天是一个降温的过程。南部也是一样，就不会那么的热了，27到30度。我们刚才建议，待会呢8点半就会发布陆上警报了哈，暴风圈。周六中午碰触南部，那中心呢预计周六晚上就会登陆，那预期呢周日晚上就会慢慢开始脱离，所以特别提醒大家，当然啦，这个台风到底往东或往西，或是在台湾海峡附近，其实还有变动的空间存在，但是特别提醒大家，对这个台风绝对虽然是小台风，还是要提高警觉，要戒慎前程的面对。